看一下他们在做大肠啊，全都是他们做的。这个是什么？白菜卷。哦，这白菜卷。这是白菜卷，这个是什么卷？培根吐司卷。卷一个，不要紧张。手法不太娴熟。这个卷起来是不是还要烤啊？对。做大餐。好了，出锅了，又一个出锅了。啊，要大面包，哇！这是什么？自己发的面包，南瓜红糖包。南瓜红糖包，还没做。这个是香肠包，这个包在里面卷起来的。等于你现在都滑了吧？我接掉。你可以接几件呢？接掉吧。我来。开店，自己辅导导入的哈，真客气。那这么厉害？汤圆这样。帮他测一个，我来弄一点。我来弄。搓。就爱给弄一下。混合给点。我来了就拿单来了说，就我拿手拿罗拿手拿罗嘞。没有了，就这样吧。这叫新鲜不下去。没有，让它拖。啊，拖出来。哎，是的，模测来，哎，模测哈，哦，哎，模能来，然后2号大，好，那2个，哦，这个我讲的哈，可以。应该聊车，说。好木啊，看一下，漂亮3个了，尝一个。好吃吧？好啊，很好吃哦，味道。就按最后先按多少些哦？加一点这。还好。最后我都看一遍嘞，你看我好醉嘞。你看没？发了肥都有个孩子。现在弄好了，要再去2次发酵。我皮的话，最有皮的话，土豆泥。好不好？我也给谢嘞。超细。好漂亮啊！哇！我一个来，多少钱？好看，很好吃啊！去没完了？味道很好。哇！这大家庭好热闹。吃炸鸡的时候做的手套，你都不知道。白菜卷里面是肉，很香。哇！花鸡也挺好。啊，对。对，来，哇，这个酒好漂亮，漂亮吧？啊。大家一起来，哇，好开心哦！面包蒸好了，来，南瓜红糖包，个上菜呀这。哇，红糖包，不错吧？哦，这个好看哎，自己做的。我刚刚卷的。手工红糖包。哪个是你卷的？这个有这种。卷的都是我卷的。都差不多。而且这个让你吃的不？能吃可嫩吧？可不？哎呀。